老妹呀，你吃的这是啥呀？好吃吗？非常好吃。咱家裙带菜啊，给你们介绍一下。这一箱是5斤装，可以泡发15斤，回家凉拌、涮火锅、做汤呀、包包子、包饺子都是非常好吃的啊！而且还不贵，这一箱只要10几块钱，还给你包邮到家。想吃的下方小黄车来上一单。